是运气差的一天啊！开局只有一瓶远视，去钟楼看看有什么。又给我补充了一次存货，还好最上面来了个有用的，给了瓶隐身。再来卧室还有一瓶随机，很不错啊。丽丽来了，卡好视野，不要漏脚步，跟上拿下。直接绑在脸上的火箭，来上一个夹子，把身上的随机喝掉。再来上个弟弟。这个天使过来有点抽象啊，一刀打无敌上了，不过跟上来拿下天使。继续绑上火箭，再来个夹子。这没等级还敢救人啊！差点就没了，赶紧换位。可惜弟弟好像没了。钻一波管道过去，没想到还有意外惊喜。再来放个弟弟，尼玛一波钩子勾下来了。还好我的弟弟还是很给力啊，把身上的护盾喝掉。上火箭还被音乐家刺了。卡好丽丽的落点，不能让对面跑了。火箭也好了，直接送上秒飞。卡好点位，一个网拿下，顺便还把音乐家一块带走了。绑上餐厅的火箭，顺便刷一下，加大火力。再来一刀，可惜还是让对面换下来了。不过我们6级弟弟在身边还是非常稳的。音乐家还在骗，跟上一刀拿下。没救援卡还敢救，那就是再来一个秒飞了。这波失误了，不应该用网的。上来先给音乐家一刀，把弟弟召唤出来，音乐家开机械鼠了。追了半天也没追上，先来喝个远视吧。先买平盾等一波吧。看到尼玛喝药水了，有机会赶紧拿下。刚好直接送上秒飞。送上秒飞，对面也是开墙了。刚到墙缝，基本上就直接被开了。买个锤子先修一修。把狗骨头丢掉。弟弟好像把侦探给带走了。这老鼠还在隐身，不好办啊。幸好我的狗哥神力啊，直接抓起老鼠就给拿下了。我自个还把墙缝给开了，不过刚好网到侦探了，那看来还是我赢啊。纠结了一下，音乐家还进去了。